早上先生，早上带啥一类好吗？我想介绍几个，我们叫海山呀，我今年34岁，我海洋的人，我身高161公分，我体重62公斤，我算会考，我读书读中学毕业，我离婚，我有3个细路，第一子10岁，第二子6岁，第三子3岁。我以前在台湾做业，3年清洁屋盖，所在物在最上西三东三九个老人家，我是照顾西路 BB 老人家，我是最上最最活动生意，我是好开始买双买纱帐买衣买衫裤买浴动给他，我唔识出浴，但系我会最出浴，我唔肯考。我想去香港做嘢，因为我比以往多啲俾我家庭同我自己。我希望先生太太俾我人位俾你屋企做嘢。我为落实敬老敬华好好做嘢，多2年合作，多谢先生太太最近喺香港，拜拜。